酸性色素的分离与变化。接下来我们看一段跟本实验酸性色素的分离与鉴别相关的影音报道。好，也许你还在想哦，现在还有什么东西可以吃的时候，又传出冻干也沦陷了。百年老店游学峰烘豆干哦所制作的黄豆干被检出还有工业染料皂黄，而皂黄呢不能够添加在食品中，更不要说哦它是供肥皂还有油漆皮革来做染色用的，长期食用呢会伤肝脏会致癌。一粮食品行涉嫌把皂黄包装桶的工业用换贴成食品用来大赚黑心钱，而游学峰烘豆干好的老板由幸福变成哦料。不过呢，其实啊，早在去年八月，卫生机关就已经查获他们使用皂黄。在上面这一段的影音报道是2013年6月8号的联合报系影音直播新闻，新闻中提到的皂黄是一个工业染料，只能用在皮革或油漆，若摄取过量的皂黄会造成肝脏肾脏的病变，甚至会致癌。那皂黄不能使用，可以使用的人工色素则为美塔色素，包括有绿色3号、黄色4号、黄色5号、红色6号、7号及红色40号。皂黄及双氧水的快速检测试剂，我们将豆制品加上快速检测试剂，若含有双氧水会呈现黄褐色，若含有皂黄，我们加入皂黄快速检测试剂，则阴性反应没有颜色变化，阳性反应会呈现淡粉红色。其检测的原理是，我们将检测的样品以小刀切开，置于蒸发皿上面，滴加盐酸或硫酸，再加入我们的检测试剂，若含有 Methane Yellow 则切面会呈现紫红色。看原理哈，就是调整 pH 值，那这时候羊毛丝跟我们的色素会带不同的电荷，那如果它带的电荷是相同的时候就会怎么样，排斥，好，那这样色素就没有办法染着上去，那如果它带的电荷是不一样或是不排斥的情况，那这个色素就有机会被羊毛丝染着上去，那这样我们就可以很简单的可以快速来区分它是属于酸性色素还是碱性色素。好，好，这是第一个部分，我们要利用羊毛丝染色哈，来鉴别它是属于酸性色素还是这个碱性色素。那第二个部分我们会利用什么？滤纸澄晰 chromatography。好，那就我们进入一个完全新的单元。还记不记得我们说乙级的考试里面有九题是容量分析，所以容量分析就要配合什么？滴定操作。那它的原理可能是酸碱中和、氧化还原、撮合或沉淀，对不对？好，那第二个方面主要是什么？光度分析，好，光度分析哈，像譬如说 TBA 好，或是亚硝酸盐，它就是测细光值标准曲线，好，然后来定量。那第三个单元就是属于什么？澄晰法 chromatography。那澄晰法的话，我们常见的有什么 GC、HPLC， 还有什么 TLC 跟 PC。那接连我们两个礼拜都是排什么澄晰，那我们今天先做的就是什么滤纸澄晰 paper chromatography 哈。好，那滤纸澄晰我们就可以把标准品跟我们的什么待测成分在相同的澄晰条件下去展开，那展开以后我们再去计算它的什么 RF 值，是不是就可以来比对，那我们就可以来鉴定它是哪一个色素了。好，那接下来这张投影片跟大家讲一下目前我们食品使用的一个着色剂哈，我们怎么样来分类。那如果依照它的来源，我们就可以把它分成所谓天然色素跟什么人工色素。好，那天然色素就是譬如说你们看到叶绿素、类胡萝卜素或是像红曲里面的这些色素哈。那人工色素当然就是利用化学的方式合成的一些色素，那合成的时候依照它的官能基的一个不同，我们可以分成什么酸性色素跟什么
碱性色素，台湾法规哈允许使用的人工色素都是属于什么酸性啊？那碱性色素呢？我们发现在动物试验里面，它都有些都具有什么这个致癌性，好，所以目前的这个碱性色素几乎都是被怎么样禁用，好，所以今天假设你吃的这个酸梅啊，你想要看看你吃的这个辣橄榄啊，或是这个李子到底是用的是合法的色素还是酸性色素，那我们就可以拿来然后用水把它萃取出来，然后再利用调整不同 pH 值，然后用羊毛丝来染色。好，如果检查出来是酸性色素 OK， 这个是合法的。好，那如果检查出来很不幸你吃的这些蜜饯使用是碱性色素，那就建议你不要吃，这样懂吗？好好，那我们也可以依照它的什么溶解度来区分，分成所谓的水溶性的这个梅塔色素，或是油溶性的这个梅塔色素。那油溶性的梅塔色素其实就是把水溶性的梅塔色素跟铝盐来作用，它变成铝粒及染料，那它的溶解度就会变成油溶性的哈。好，那我刚刚是不是在前面一章有讲过说，目前台湾合法的人工色素都是属于什么酸性的色素，那这些人工色素它在合成的时候就是用煤炭当为主要的原料，所以这一类色素我们又把它叉叉 pigment， 就是中文翻成煤塔色素或煤胶色素，那它的特性是什么酸性，而且是什么水溶性的色素，那你要记起来，要记起来，目前台湾合法使用的人工色素有几类，有八个啊，怎么记？一二三四五六七四十，好，然后一号跟二号是蓝色，所以是什么？简写为 D1 D2， 好，然后三号是什么？绿色，所以是 G3， 好，四号五号是什么？黄色，所以是 Y4 Y5， 好，再来六号七号四十号是红色，所以是 R6 R7 跟什么 R4， 然后现在不是有广告那个黄 MM 要帮红 MM 点名，对不对？那下一次就到 7-Eleven 把它拿过来看一看，它后面的色素会不会是很熟悉的这些色素。好，如果是这些色素是安全的啦，但我也不敢叫你放心使用，吃太多太胖了这不是老师的问题。那当然如果他用的黑心的这些食品添加，我想他也不敢写出来啦。好，那这一章的话就是目前法规合法使用的这些色素，它的结构它的官能基都是酸性，是已经是禁用的色素，可是还是有一些黑心食品或是所谓的不法的商人，他为了这个低价他可能就会去违法使用这些，比如说盐基性芥黄、盐基性桃红精，还有盐基性什么孔雀绿，那常常会添加在这一类的食品里面。像譬如说有一些那个日本料理，不像那个腌的那个姜片，有没有？如果它的红色是那种有那个荧光红，或者是那个便当，传统的便当不是有那个腌的黄萝卜，如果是荧光黄的，就有可能是什么芥黄或桃红精，那你可能要注意一下哈。那病症的话，轻的话可能就会有呕吐或心悸，严重的话可能会损伤肝肾。好，那为什么我刚开头就跟大家讲说，我们今天的原理是利用什么 pH 值的调整，那这时候羊毛丝跟色素会带电不同，那利用它带电的相吸或相斥来鉴别哈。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你 pH 的值的调整会影响到电荷是怎么样哈。我们首先来看羊毛丝，羊毛丝就跟我们的头发一样，是什么？蛋白质，蛋白质构成最小单位是什么？氨基酸，对不对？氨基酸，好，好，这是氨基酸的结构。好，氨基酸在酸性的条件下，酸性的条件是不是外面的 proton 很多？那所以这时候这个 proton 就会怎么样进来？所以它的官能基是不是变成 NH3 正？所以这时候氨基酸带什么电？正电。好，那小于对不起，大于7的时候是不是就是碱性的条件？碱性的话是不是 OH 比较多，氢氧根离子多，所以这时候这个 carboxyl group 的 proton 是不是就要跳出来，那这时候就会形成水嘛，对不对？所以这时候这个氨基酸的官能基是不是变成 COO 负，所以要记起来啊，氨基酸在酸性的条件下是带什么正电，那大于7碱性的条件下是带什么负电。那同样的，我们的色素
它的官能基也会因为 pH 值的调整而有带电的情形。好，好，我们首先来看到酸性色素，它的官能基，好，在这个酸性的条件下，这个 carboxyl group 的 proton 会不会解离？不会，因为外面已经很多 proton 了，它就不会解离哈，所以这时候它是不带电荷的。注意哦，酸性的条件下，酸性的色素是不带电，可是碱性色素的官能基是不是就会带正电？酸性的时候，羊毛是带正电，碱性色素也带正电，它两个都带正电就会怎么样？排斥。好，而且有带电荷的时候，是不是水溶性比较强？所以碱性色素的水溶性就比较强，就不容易从你的这个色素溶液里面被羊毛丝染着上去。可是相反的嘞，你的羊毛丝带正电，然后你的酸性色素不带电，不带电它水溶性变差，然后它跟羊毛丝一个带正电，一个不带电，不排斥，所以它是不是有机会被羊毛丝染上颜色？那碱性的条件刚好相反。碱性的条件，这时候羊毛丝带什么电？负电，好，带负电。好，那我们的酸性色素呢，也带负电，所以这时候他们两个怎么样？互相排斥。那碱性色素不带电，不带电跟羊毛丝不排斥，水溶性变差，是不是可以被羊毛丝染上去了？好，所以我们把它整理成这一张。酸性的条件，羊毛丝是带正电，然后碱性色素也是带正电，所以排斥没有办法染着上去。而且它的水溶性也比较强，那酸性的色素在酸性的条件下是不带电的，不带电，一个带正电一个不带电，是不是它不排斥，而且它水溶性是比较差的，它就会被它染上去。所以你就记个口诀，酸就是酸，酸性的条件下羊毛丝染着上去的色素就是酸性色素，碱就是碱，碱性的条件下羊毛丝可以染上的色素就是什么？碱性色素。那什么时候可以染上，什么时候可以，什么时候不会染上？就是它带电如果相同就染不上去，带电不相同或是不排斥就有机会染上去。理解哈，加上有口诀哈，就比较容易记。接下来介绍羊毛丝染色的原理，以酸性色素为例，调酸时会染着到羊毛丝上，调碱则从羊毛丝脱附。染色的原理是，酸性的色素官能基带有 carboxyl group， 在酸性的条件下不带电荷，水溶性变小，而羊毛丝带正电，与酸性色素不排斥，因此可以染上色素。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的色素，我们可以看到红色的酸性色素调酸后投入脱色的羊毛丝，经过加热后一段时间，可以看到脱色的羊毛丝渐渐地染上红色，而原来的酸性色素容易颜色变淡或消失。取出羊毛丝经过水洗以后，可以看到羊毛丝确实染上颜色，而色素液则呈现脱色。接下来我们来调碱进行脱附。由于酸性色素在碱性的条件下，官能基 carboxyl group 变成带负电，其水溶性变强，而羊毛丝在碱性的条件下带负电，与酸性色素的带电情形是相同，因此有排斥的情形，所以原先在羊毛丝染上的颜色就会脱附下来。以下面的图来进行说明，氨水投入已染上颜色的羊毛丝，此呈现碱性的条件，经加热一段时间以后，我们可以看到已染上颜色的羊毛丝中的颜色慢慢的脱附下来，而羊毛丝变成无色，而氨水则转变成淡红色。进一步以流程图来说明酸性羊毛丝的染色，碱液倒入烧杯加醋酸溶液，使成酸性，
投入羊毛丝搅拌后，在水浴中加热30分钟，取出以蒸馏水洗涤。此时我们可以看到两种情形，我们先说明羊毛丝若着色，此时可以看到脱色羊毛丝已经染上颜色，而原先的色素亦脱色。我们将此着色的羊毛丝充分水洗后置于另一烧杯中，那这时候再加入 1% 的氨水，使成碱性，煮沸一段时间以后取出色素，煮沸一段时间后溶出色素。我们可以看到氨水煮沸一段时间溶出色素。接下来以流程来说明羊毛丝染色。我们以酸性色素为例，接下来以流程图来说明羊毛丝染色的情形。简易倒入烧杯，加入醋酸，使成酸性，投入羊毛丝，搅拌后与水浴锅加热30分钟，取出用蒸馏水洗涤。此时会发生两种情形，我们先解释若羊毛丝着色。若羊毛丝着色，我们可以看到羊毛丝呈现红色，而色素亦脱色。将此羊毛丝充分水洗，再置于另一烧杯，加入 1% 的氨水，此时调整为碱性的条件了。在经过煮沸后，色素会溶出，使氨水变红，而羊毛丝脱色。我们将此羊毛丝除去，染上颜色的氨水加入醋酸，使成酸性，再投入新的羊毛丝进行煮沸，数分钟后观察羊毛丝的着色情形。若羊毛丝着色，我们就可以判断这个色素是属于酸性色素。另外，在前一个阶段发生的另外一个情况是调酸无法着色。若调酸无法着色，色素亦没有脱色，我们重新加氨水，使成碱性，再投入新的羊毛丝进行加热数分钟搅拌，此时羊毛丝应该已经着色。取出已着色的羊毛丝水洗后置于另外一个烧杯，加入醋酸，使成酸性。若色素溶出，则我们可以判断此色素为碱性色素。要提醒同学的是，酸性色素为合法的人工色素，碱性色素为非法的人工色素。另外，羊毛丝染色的结果，我们可一个口诀来进行记忆。酸就是酸，碱就是碱，也就是调酸的情况下可以染上羊毛丝的色素为酸性色素，若调碱才能染上羊毛丝的色素，则为碱性色素。好，那我们的毛线是要经过处理的哈，要经过这个脱脂，好，用这个琐丝萃取器哈，配合乙醚，好，把脂肪去除。然后如果有荧光物质的话，我们也可以用强氨水浸泡，好，然后再用稀氨水啊、温水、冷水，好，依次的冲洗，好，把荧光物质去除掉。好，这是第一个部分，羊毛丝调整 pH 值，可以简单的区分它是酸性色素还是碱性色素。那我刚刚有没有讲？我们合法的色素是酸性还是碱性？酸性。所以我们希望说，我们吃的这些蜜饯碱体，它都是在酸性的条件下可以被羊毛丝染上去的，这样懂吗？好，好，第二个部分呢，我们要利用什么？澄晰的原理。澄晰的原理考乙级技术试的时候要写它的简单原理哦。好，要写它的简单原理哈。好，简单的原理这边，好，把它画起来哈。溶脂混合物。
在固定项跟移动项会受到什么不同的作用力，或是作用力大小不同，那因此它的移动速度就会怎么样不同。那移动速度不同，是不是我们就可以计算它的什么 RF 值或什么 RT， 那这样就可以达到彼此分离的一个效果。好，我再讲一次哈，承吸法的原理哈，这个原理是基本原理，适用于什么 GC、HPLC、TLC、PC 都一样。好，它的原理都是什么溶脂混合物，这些混合物你怎么样去把它分开，我们利用固定项跟什么移动项。好，然后你的溶脂混合物在固定项跟移动项，其实移动项是带着你的溶脂混合物在移动的，那在移动的过程中，它固定项主要对它的力量是一个吸附的力量，或是分配，它到底是要分配在移动项还是要分配在固定项，哦，它是受到不同的作用力，可能是一个吸附或是一个分配啊，或是同样是吸附，但是吸附力是不是有大小，哦，那因为作用力的不同或是作用力的大小不同，所以这些溶脂混合物本来我们是混在一起的，可是我们的受到的作用力不一样，那所以我们的移动速度就不同，移动速度就不同，溶脂混合物是不是就可以分开了，懂了吗，哦，所以它，我再讲一次它的原理啊，哦，溶脂混合物在固定项跟移动项受到不同的作用力，或是作用力大小不同，导致溶脂混合物移动速度不同，那移动速度不同是不是就可以彼此分开，哦，那其实最后移动速度不同，我们最后计算的是什么RF 值的大小，或是在 GCHPLC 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滞留时间 retention time 的不同。好，那我们今天用滤纸来展开的时候，我们的溶酶展开系统是丙酮异物醇水，好，那它比例是6:5:5，那接下来就是一个 RF 值怎么计算， RF 值等于什么溶剂跑的距离分之什么溶脂跑的距离，那我们要计算溶脂跑的距离是要从这个泡的中心点到起始点的这个距离，溶剂的前端它跑出来怎么样斜斜歪歪的，应该是在这个 golden brown 把它画出来以后，最低点跟最高点在这里，这两个加起来除以2才是你的 golden brown， 你不能说这一点的 golden brown 不一样，这一点 golden brown 不一样，都处理不同的分母，这个要注意的地方。再利用个十分钟，哦，介绍一下滤纸承吸法的相关技术，它其实这个应该你们上过生化应该都有做过了哈，哦。第一个我们就是要准备滤纸，哦，啊，滤纸的下端2公分处我们画一条直线，这个是什么起始线，哦，那距离上端2公分我们再画一条线，这个是什么终止线，哦，那从两边往内大概每隔 1.5到2公分做一个记号，好，那两个记号中间是我们要点样品的，因为你做记号的地方有可能就有一些固定项会刮被刮下来，所以老师就比较不建议你们把样品点在记号上面，懂了吗，哦，好，那再来其实这个要可以先做了，哦，就是我们把展开溶剂先怎样倒进去然后静置，哦，所以你进到考场的时候第一个就先倒展开溶剂，然后第二个才是画什么画滤纸然后点色素，哦，那你在倒展开溶剂的时候要注意哦，如果你发现你的 tank 跟你的那个盖子没有办法密合，你就可以跟要求监评换，哦，否则饱和蒸汽就会跑掉，饱和蒸汽跑掉第一个展开速度慢，第二个蒸汽不饱和跑出来的 RF 值不好， Solvent Brown 可能也会不是很漂亮，这样懂吗，哦，好，这边有一些注意事项，哦，就是不前面你倒进去的时候可以稍微混合一下让溶剂均匀，哦，可是放下去静置以后就不要随便再去搬动它，尤其滤纸放进去以后更不要去搬动它移动它，这样懂了吗，哦，好，再来就是点样，哦，点样，哦，那点的时候那个直径不要超过 0.5， 也就是那个色素的圈圈点点越小越好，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就展开，好，那请你注意有没有看到这个老师画比较深的蓝色就是展开溶剂，我们的起跑线一定要比溶剂的最高处还要怎么样高，那这样色素才不会被怎么样洗下来，懂了吗，好，所以一开始展开溶剂老师是不是说请大家大概倒100毫升用两桶倒就好，那100毫升大概它展开槽高度大概就会1公分，好，那我们点的位置是从2公分开始，好，那接下来是不是就计算 RF 值，
好、哦，那像如果哈、哦，你看哦，你看这个 G 3这个，老师画出来是椭圆的，椭圆的话就是说，你点的时候比较没有点在同一个位置，好、哦，那这样你在算那个中心点的时候就会有一点误差。我们比较希望你跑出来是比较这种正圆形的，好、哦，有的拖尾巴拖得更长，那你在算中心点笼子跑的距离的时候，那个误差就会越来越大，好、哦。好 ,F 值就是原点到样品，也就是溶脂移动的距离除以原点到溶酶移动的距离。好、哦、那以老师黑板上面这个图来讲的话，溶剂跑的是不是 X, 溶脂跑的就是什么 ?Y。好、哦、那特别提醒啊、哦、就是这段不要。那我们来看一下方法与步骤。好，第一个展开槽里面加入适量的溶酶，预先饱和汁。好，所以你把它加进去饱和以后，就不要随便再去移动、搬动你的展开槽哈。然后呢，你拿一张滤纸哈，请你在滤纸的下端哈跟上方各两公分的位置哈，用铅笔轻轻画两条横线。好，接下来我们的样品或标准品就用毛细管把它点上适当的量。看清楚了没？填好色素溶液的滤纸，就把它放入展开槽来展开。请同学注意，放入展开槽一定要垂直，哈、哦，两边要一样。那这样展开的时候，那个 solvent flow 才会跑得会比较这个平行，比较漂亮一点，哈、哦。好，那我们要展开到什么时候？适当的距离，展开到适当的高度以后，请你把滤纸拿出来。那一拿出来就先放 solvent flow， 然后再来放到抽气柜让 solvent飞发，飞发以后再到桌上把那个色素的位置怎么样圈起来。但是有时候怕你色素量点的不够多，那这时候其实你拿出来的时候，你如果看到那个 spot 很淡，你就先用铅笔先圈，好吗？那因为那时候滤纸是有点湿湿的，在圈的时候要小心不要把它弄破，你就可以来计算 RF 值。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点样。好、哦，点样哈、哦，那点样的技巧就是说，你最好那个 spot 的大小不要超过 0.5， 好、哦，不要越点越大哈、哦。然后你点的时候最好要点在同一个位置，等一下我们再展开的时候才不会 tearing 就是什么拖一个尾巴，像那个什么彗星要拖一个尾巴，那就是因为你点的位置都不一样，好、哦，然后点的量也太多了哈、哦。还有哈、哦，就是我们的毛细管前面是尖尖的，你不要把滤纸点破了。那这样展开都效果会不好，好，这些是注意的地方哈。好，那点完哈，应该还不错吧？有没有看到？每一点尽量它大小要怎么样？要大小都很接近，好，那大概都在 0.5 公分以下哈。它点完了以后就放进去展开，好，有没有看到 solvent flow 跑过去的位置就会湿润？应该看得出来吧？好、哦，这边是展开的位置在这里哈、哦，所以上面滤纸是干的哈、哦。那当然就是如果可以完全展开，那分离的效果会更好。好、哦，那如果时间不够的话，那就只能说看你考试的时间来决定。好、哦，那因为我们考试的时间是2个小时，好、哦，所以你一进去就要先做这个，然后让展开时间长。好、哦，那接下来你只是要拿出来画计算 F 值，大概10到15分钟。好，所以点样完了以后展开，展开的时候要记得哈，要让它垂直进去哦哈。好，然后画出溶剂的前端跟把 spot 把它圈出来，有没有看到老师圈的？有没有看到？好，中心那一点你不一定要点啦。好，然后等一下就是你在量距离的时候，你就知道是要那个 spot 的什么中心位置。好，所以等一下要做的这个部分有没有问题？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等一下，它在展开的时候，我们要做另外一个部分是羊毛湿染色，哈、哦，羊毛湿染色，哈、哦。好，等一下，请你取简易5到20毫升，好、哦，那我们大概取20毫升好了，哈、哦，放在小烧杯里面，好，我们加入1N 的醋酸溶液1毫升，好、哦，使呈碱性。那有没有呈碱性？我们用什么？蓝色石蕊，酸性。睁眼说瞎哈，看着酸性，要使成什么酸性哈？有酸性听哈。好，那用什么蓝色石蕊试纸来测试？蓝色石蕊试纸如果一变红，就代表已经变什么酸性了哈。好，那接下来就把老师给你们的什么脱脂的羊毛丝，把它怎么样丢进去？
好，然后我们稍微搅拌以后，在水浴中加热30分钟。啊，注意不要让它干掉。好，所以那个温度的控制不要太大哈。然后取出以后，请你注意来，我们直接看老师上面这个图哈。假设你今天做的是黄色5号，那你的这个 sample solution 标准容易是黄色的嘛，对不对？那我们把羊毛丝丢进去，然后在水浴锅加热，加热过程中你就会看到那个色素溶液的颜色会怎么样？变淡，甚至会完全变无色。色素都跑到哪里去了？羊毛丝，懂了吗？好，那当然就是看你的色素的量跟羊毛丝的量。好，如果你色素的量比较少，羊毛丝量比较多，那色素全部过去，你的那个色素液就会变无色。好，那如果色素液比较多，羊毛丝比较少，至少色素液颜色会变什么？淡，因为色素跑到羊毛丝了。然后这时候呢，我们就用镊子或拨棒哈，把这个毛线拿起来，拿起来要有着色，对不对？我们就拿到水龙头或是用 RO 水好洗瓶去淋洗，那淋洗以后你就看到有没有色素被托付下来。好，假设你用水龙头一冲，羊毛丝就变无色，那这样就没有吸附，好，颜色没有被羊毛丝吸附，它只是在表面这样附着而已。好，所以照理说它如果是合法的色素，合法的色素是不是酸性色素？那我们刚刚说酸性的色素的口诀就是什么？酸就是酸，也就是酸性的时候它可以被羊毛丝染色，所以这时候羊毛丝拿起来绝对是有颜色。下一个动作才是关键，你把水龙头打开冲水，羊毛丝上面的色素会不会被冲掉？不会，这样懂了吗？好，所以我们初步哈，假设你把它丢到烧杯里面，把它调成酸性，煮一煮以后，我们用水龙头来冲洗这个羊毛丝，羊毛丝上面的色素不会被冲掉，那我们初步是不是判断它是酸性色素？好，第二个动作我们要confirm哈，我们要进一步确认。那如果着色了，这时候我们把这个水洗后的这个羊毛丝置于另外一个烧杯，那时候这个烧杯我们要加什么？氨水，氨水就代表它是什么？碱性。好，我们加入 1% 的氨水，好，约5毫升。好，开始加热，好，也是一样哈，加热30分钟啦哈。那这30分氨水本来有没有颜色？没有颜色。好，煮沸了以后你就会看到慢慢的羊毛丝的色素是不是溶出来，所以你的氨水就会染上颜色，然后羊毛丝的颜色就变淡。好，那30分钟后了，我们再把这个羊毛丝把它怎样拿出来，拿出来到水龙头一冲，你就会看羊毛丝会变成什么？无色。那这样我们是不是进一步确认说这个色素在酸性的时候可以被羊毛丝染上去，然后碱性的时候是不是没有办法被羊毛丝染上去，那我们就可以确认它是酸性色素，懂吗？好，那我们学生实验是做到这边哈，但是乙级技术是他做完这个confirm以后，他要你再染一次酸性，是不是又可以被羊毛丝染上去？好，所以他就是等于又再做了一次酸性的条件的一个染色的一个确认哈。好，我们今天只做到这里，这样就好了。考试的时候 ，sample solution 就是两种色素把它怎样混在一起。老师这个例子 ，sample A1 我是两种色素混在一起，对不对？那我考出两个 score， 然后这个 score 我计算的 RF 值是不是跟色素标准是一样的？第二个 score 它的 RF 值是不是跟色素标准一般是一样的？所以我就可以判断，而且由它的颜色。我就可以判断样品 A1 含有两种色素标准液，啊，两种色素标准液3跟什么4。好，那 sample A4 呢？ A4 我也跑出两个 spot。好，它的 RF 值对过去是不是应该色素标准品多少？ 2。好，然后另外一个 spot 色素标准品应该是相当于什么？ 1。所以我就可以判断 A4 这个样品溶液含有哪两个色素标准液？一跟二，这样懂吗？所以老师标的这个一二就是它跟标准品比对 RF 值以后，我判断出来它是哪一个色素。sample 展开以后有两个 spot， 好，那初步我看到颜色是黄色跟橘色，所以应该可能是3跟4。那到底是不是3跟4，我们就要计算它的什么 RF 值。
们就要计算它 F 值。那 F 值是 0.45， 就是判断是不是跟这个是 0.48。好，然后这个是 0.3， F 值是 0.3， 哎，我们判断出来也是3嘛。所以由 F 值，由 spot 的颜色，我们就可以判断出来 A1 这个 sample solution 是含有色素标准物3的。好，那结果报告表里面哈，你要告诉这个监评说，哎，你的样品判断它是酸性色素还是碱性色素？啊，酸性色素就是什么合法的，碱性色素是什么非法的？好，那另外还要告诉他 A1、A2 哈，这个 sample solution 它跑出来 spot 有几个？好 ，spot 的 RF 值是多少？判断它是含有哪个色素标准品？这样懂吗？好，色素标准品的 RF 值要计算出来。介绍结果报告表，第一个部分为酸性色素的滤纸层析，在滤纸上面我们要点上标准品1、2、3、4及简易 A1、A2、A3、A4。经过层析后，我们看到简易 A 跑出两个 spot， 简易 A2 跑出两个 spot， 简易 A3 同样跑出两个 spot。简易 A4 也有两个 spot。 经过 RF 值比对以后，可以进行简易 A1、A2、A3、A4 所含的色素标准品判断。我们以样品 A1 及 A2 及标准品色素1、2、3、4为例来进行说明。我们看到 A1 跑出 spot 1及 spot 2， spot 1的颜色为黄色，移动的距离是 3.5， 而溶酶移动的距离是 7.7 公分，计算求得 RF 值是 0.45。 spot 2的颜色是橘色，展开的距离是 2.3 除以溶酶的展开距离 7.7，计算求的 RF 值是 0.3。 样品溶液 A2 展开后有两个 spot 1颜色为黄色，距离为 3.6 除以溶酶距离 7.7 得到 RF 值 0.47。 而第二个 spot 颜色为粉红色，展开距离为 6.3除以溶酶展开距离 7.7， 计算 RF 值是 0.82。 而色素标准品1溶脂展开距离 6.3 除以溶酶展开距离 7.7， 计算求的 RF 值是 0.82， 颜色呈现粉红色。色素标准品2 RF 值经过计算为 0.39， spot 颜色呈现淡粉红色。色素标准品3 RF 值经计算为 0.3， spot 颜色呈现橘色。色素标准品4 RF 值经计算为 0.48， 颜色呈现黄色。样品溶液跑出的 spot RF 值及颜色与色素标准液经比对后，我们可以判断得知 A1 的spot 1判断为色素标准品 4， spot 2判断为色素标准品 3， 而 A2 同样含有两个色素标准品，第一个 spot 判断为色素标准品 4， 第二个 spot 判断为色素标准品 1。 第二个部分的结果报告表示酸性色素的羊毛丝染色结果鉴别，样品 A1 经羊毛丝染色判断的结果为酸性色素，样品 A2E 经羊毛丝染色结果判断为酸性色素，而滤纸层析的结果，样品 A1两个 spot RF 值分别是 0.3 及 0.45， 样品 A2 两个 spot RF 值分别是 0.47 及 0.82， 而色素标准 E
，RF 值为 0.82， 色素标准 E2， RF 值为 0.39， 色素标准 E3， RF 值为 0.3， 色素标准 E4， RF 值为 0.48。 因此我们判断样品 A1 含有的色素种类为色素标准品3及色素标准品4，而样品 A2 含有的色素标准品为标准品4及色素标准品1。介绍评分及注意事项。第一，滤纸是否以铅笔在适当的位置及距离画上直线及标记。第二，展开槽内的溶剂是否充分粉合，展开槽展开时玻璃盖必须要紧闭，展开的过程中不可任意搬动移动展开槽。第三，滤纸的悬挂是否挺直恰当。第四， Spot 展开应呈现圆状的斑点，不应有脱围或重叠的现象。第五， RF 值的计算。第六，羊毛丝染色的结果是否正确。计算练习，请同学依下列的结果计算样品 A1 及 A2 及色素标准品的 RF 值，并判断样品 A1 A2 所含的色素种类。计算练习的解答。首先我们看到色素标准品1、2、3、4的 RF 值计算，色素标准品1溶脂展开距离 6.3 除以溶剂展开距离 7.7， 计算求的 RF 值是 0.8182， 而色素标准品2的溶而色素标准品2 RF 值计算为3除以 7.7， 求得 RF 值是 0.3896。 色素标准品3 RF 值的计算为 2.3 除以 7.7 等于 0.2987。 色素标准品 RF 值的计算为 7.6 除以 7.7 等于 0.9870。 第二个部分是简易 A1 及 A2 各个 spot 的 RF 值计算及含有色素标准品的判断。我们可以看到样品 A1 spot 的第一个的 RF 值为 2.3 除以 7.7 等于 0.2987， 样品 A1 第二个 spot RF 值为 7.6 除以 7.7 等于 0.9870，样品 A2 第一个 spot RF 值等于 3.1 除以 7.7 等于 0.4026， 样品 A2 第二个 spot RF 值等于 6.2 除以 7.7 等于 0.8052。 因此我们可以判断样品 A1 含有色素标准品3及色素标准品4，而样品 A2 所含的色素标准品为2及1。